哇，没开玩笑吧？大学食堂叫有红烧牛肉方便面。哎，阿姨你好，红烧牛肉面怎么卖的呀？好，来一份。来两勺鸡蛋，一个牛肉。这勺好扎实呀、啊！出了钱肯定要吃饱了，对吧？祖国未来的花朵，很感动。来，谢谢，好了。谢谢你。谢谢。还可以加配料。学校真的太懂我，味道也真的可以。